老铁，盘子。这个视频一定要给我个双击，祝大家老铁鸿运当头。哎呦，哇，吃！来个15斤的帝王蟹，听说今天双击会有不同哦，宝宝们试一试。我先来只腿儿，帝王蟹的腿儿。这个双击。来个全网最大的章鱼花，吃过的我就不要个小爱心了，没吃过的给今天来个爱心上辣油。我家呀，从哪下嘴啊？过瘾。我可整整等了1年啊！哎呦，想吃它，可比吃鸡蛋，可要久多了。八爪鱼吓的孩子，满满的籽，揉它。老铁们，这个是他祖宗辈的，这个是孙子辈的。我来先搂一个孙子辈的，里面还有炸米油，开个大鸡排。哇塞！哎，给个有实力的，给个双击。都说这海螺的黄是粑粑，我今天先搂它。给它全吃了。这个大宝贝已经面目全非了，丝袜都忘记给它脱了，没关系，咱加点辣椒面去腥。再上点辣油，好嘞。宝宝们看，这个是啥？这中间还有毛，上个辣油。去看看捞它，把我的心你的心穿一穿。嘿，我把鲍鱼心给穿起来了，咋老铁们？这个视频我需要男神给我个双击，女神给我个双击。鲍鱼翠绿翠绿的，老铁们，谁知道这个叫什么贝？
要个大肉。哎呀，等我一下啊，我来蘸个辣油。看，来2串刚出锅的冰糖葫芦，我来搂一串，谁给我双击，这一串给谁。这个双击啊！今天来一个不一样的大肉，有哪位宝宝知道这是什么肉？说不出来的味道，谁知道啥肉？今天我只吃它的小吸盘，蘸个辣油，搂它。全网最大的黄金棒被我给整来了，看看，比我脸都大，再加点辣椒面。好嘞，记得双击。咱家宝宝们，谁知道这个是啥呢？一巴掌谁不给我双击我拍死他！来，吃一口尝尝。啥味儿啊？深深草芋。马上要过年了，我提着帝王蟹的小腿儿来要双击了。咱老铁能不能给一个？我先搂一个。男生一个，女生一个，给你们。来个大黑肠，老铁知道这个是什么肠吗？我先咬一口啊。想吃的给个双击。来只小海参补一补，看看，这只海参也就5斤重，蘸个辣油，造一口，老铁觉得过瘾，记得给我个双击。这个双击哦，这个鸡排太难杀了，我先搂一个大龙虾尾巴，呀，救它！呀，看看这大肉，加点辣油，太爽了！想吃的给个双击。大称王，搂起来！宝宝们，
看，称王有没有食欲？想吃的给个双击，扣个517。